我也期待我的未来为音乐为信念不曾投降，其实我追求的一直很简单、yeah, yeah. 哎，子琪，这边。Yo，小迪，哎，来了，他，哦，他是演员之一。好，我知道。你好，我是小迪。姚子熙，哎，又是坦克要赢了吗？嗯，如果今天他再赢，他就是三连冠了。哦，你叫发财，你是谁的宠物？什么年代了，小朋友，我们都是君子，君子动口不动手。那在场有没有人要上来挑战 MC 坦克？有，那位高的，各位，他就是鼎鼎大名的音乐人摇滚小 T。以前我跟他组过乐队，他非常不喜欢我玩说唱。我知道你有偷偷玩 freestyle， 不然就上来玩两把吧，来。大家给他掌声，请他上来玩两把，好不好？一起喊：摇滚小弟，摇滚小弟，摇滚小弟。喂，大小狗，小弟跟以前一样没出息，一怕就跑。你干嘛？如果我也 freestyle， 那我一定会上去 kill 他，而不是被人家骂得像只狗，闷不吭声的低头离开。你又不知道我们以前发生过什么事，凭什么说我？我的确不知道你之前发生过什么，或失去过什么，即使现在无法再得到了。那你是不是应该去证明，你还有捍卫他的能力？最起码捍卫自己的尊严。小弟，我也觉得你有能力，应该放手一搏，去玩一把。失败并不可怕，遗憾才可怕。就是你明明有机会去证明自己的时候，你并没有去试试看，可以后悔，但不可以有遗憾。即使后悔，也不要留下遗憾。没想到你这么在乎小弟。没有啊，我只是想看热闹。走了。果然有胆上台。你确定吗？小心默默看见我们家，他是不会开心的。小心死了。那我们的台主，你要先开始，还是让摇滚小弟先开始？DJ drop the beat. Yo. Hey. 好久不见。他的他的他的本名叫做摇滚小 T. Oh my god， 有点佩服你上来的勇气。不说别的，来 BB freestyle， 因你好像太容易，你只会悠悠 check it out， 你根本不懂 hip hop， 小心我把你嘴巴打歪。就算戴上狗链都不比我家那只狗帅。嘴唇那么厚，你吃了多少年的奶嘴？如果尿失禁，哦，别像观众抬腿。Where's your guts？ Huh？ Where's your guts？ 你怎么有胆子来我主场放？不敢 battle， 妈的像个娘炮，让我教你 rap， 不然我怕观众都跑掉。带着你的马子来到这里撒野，我会屠杀你的 freestyle， 叫你马子帮我擦鞋。哇哦，有杀气，你觉得你很漂亮，那张脸在被贴在小心的粉上。你说不说唱是浪漫风格浪元素，说唱天堂的未来由我来带路。这不是摇滚，别妄想得到金曲奖，想得奖就去报卢卡斯。聊聊你们开辟的新理想。下一位摇滚小弟，摇摇，大家听你饶舌，不
是听你打嘴炮，我是你的对手，来 比比 freestyle。 他不是我的马子，我是小 T。 你被生命冲昏脑子，过去一提再提。我靠练习，我靠努力，我可以把你打败，帮他 lose the memory。 你说什么没有你的家人够帅，这些废物歌词你只能刷个存在。这舞台上的一切都是虚幻，以前发生过的事你早就都已遗忘。那些年的友谊你要我付出代价， When I close my eyes and see her 我都很害怕。 OK 你的主场我来挑战，小心说能后悔但不能遗憾。 OK flow 很渣，你说我没有勇气，今天你是坦克，我就是轰炸机。音乐停了，我 acapella 继续唱，因为有些事实我要证明给你看。小心的离开我也很难过，过去的过去我只能保持沉默。这舞台是梦的起点，开始起航，而要把以前的时光忘记总是很难。我不觉得 in the past 我有对不起谁，这场 freestyle 献给小新，就算不能挽回。我替小新验收了你最后的这份勇敢。心里的石头都放下了吗？嗯，谢谢你，小弟，我为你感到骄傲。耶！恭喜小迪，故事画上句号了，你可以放下过去，继续做你的音乐。嗯，这儿。Yes. 小小迪，你还会继续玩摇滚吗？其实我现在比较喜欢嘻哈音乐。新的音乐，新的开始。新的目标。你干嘛？没事吧？哇，新的目标需要这么激动？不好意思，呛到。那子琪，你有没有自己创作音乐？我之前有出过几首歌，不过你们应该没有听过对吧？没关系啦。反正我也知道没有人会喜欢我的歌。其实不需要去在意别人喜不喜欢，创作本来就是做自己喜欢的，别人才会喜欢，而不是为了取悦别人而创作。那子琪，你喜欢什么类型的音乐？好听的都喜欢。哇，范围好广啊。那子音呢？我喜欢自己的音乐。自恋。恶心。我也喜欢说唱，只是完全不懂 freestyle。那我可以教你啊，你有音乐底子，问题应该不大。哇，起初又不肯教我，现在又愿意教，是不是因为……不是啦，当时我们两个不是很熟嘛。好啊，那我们现在开始上课。好啊。好。首先每两个八都要押相同的韵。举个例子，我们现在最好不要呼吸，因为子琪随时会放屁。笑死啊，好笑啊。那韵脚你们应该都懂。那接下来就是双押，比如龙眼、红眼、重眼、永远，然后还有疯疯癫癫、空空闲闲，还有动动悬念，这就是四押。好，明白了。我现在要上洗手间，你们两个继续押，慢慢押，押得开心点。你是不是累了？如果你醉了，就别再喝了。我没有醉。不过就算醉了也没关系，反正我跟子怡住一起。啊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住同一栋公寓，他住隔壁，我们是邻居。OK。
其实谢谢你刚才鼓励我，我才有勇气上台 battle。 小事，你们两个同时间喜欢一个女生？嗯，被抢走了。其实刚才的 battle 迟了一年，可惜的是看不见了，太离世了。你也挺倒霉的。嗯，接近你的人会不幸，就像我。我不明白。其实我有心脏病，晚期，血管堵塞接近90%，过于刺激，心跳随时都会停止。你是在开玩笑吗？说你倒霉是开玩笑的，不过病是真的。加上过去的感情、负面新闻，对人生，心跳早已经死了。哎，能不能替我保密？别让子怡知道这事。子怡不知道。你为什么没有跟他说？子怡的出现，我感觉到我的心又开始跳了。可惜，我不能期盼些什么，更不能自私的去追求爱情。万一他也喜欢上我，那该怎么办？他一定会难过的。我只想好好的待在他身边。小弟，手，答应我要保密哦。只想在我有限的时间里多陪陪他。对不起，我们倒霉。对啊，都是你害的，所以你还欠我一瓶酒。酒太刺激了，请你一顿饭吧。啊，安子怡，洗手间在哪里？带我去。好啊，在那里。喂，找死啊！喂，警察叔叔啊，这里有一位严重暴力倾向的病人，你快点过来啊！不准学我说话，而且只会在你面前发作而已，所以你打给什么医生啊、警察都没有用，验不出来的。怎么样，歌词背好了吗？当然啦，等一下就让我来惊艳全场。哎呦，不错哦。大家过来一下。好。今天是你们八位演唱最后一首歌，之后就会进入评分。那子怡，你先开始吧。啊，好啊。闭上眼，试着感受。
你的眷恋很温柔，像星空慢慢洒落，牵着你淡淡的愁，安心般为你守候，怎么让此刻停留？不要走，不要走，不能离开我，心有多痛，抱紧我，手别松，睁眼看看我，看看我，在雪中缓缓凋谢的花蕊，怎么飞？你身影慢慢消失地平线，就算我有了全世界，全了几世界。你叫什么？导演啊，我叫……你可以再唱多一遍吗？第三句，有原版吗？播一下。导演啊，我知道我唱的有点不一样，是我可以改的，因为除了演绎歌曲的曲风，这样子唱会比较顺畅一点。那你知不知道别人的作品不是说改就改？你改的时候有跟作曲人讨论过吗？你有得到他的认同吗？而且你现在还不能确定能不能参与这部网络剧，你凭什么改变歌曲的走势？哦，没有啊，我只是希望能用我自己的方式来诠释这首歌。好，那你告诉我，你刚才的改编有哪些部分比原本来的好？你安静，我再问你一遍，你刚才的改编有哪些部分比原版来的好？子怡改的所有部分都比原版来的好。你也有意见吗？我当然有意见啊，他改的部分是为你曲子加分，你本来的风格就很土。你别以为你是出演的演员之一就可以跟我顶嘴，不怕我把你换掉吗？你当然可以，就连人家改编的比你好你都可以说不好，你还有什么是不可以的？你只是眼红，子怡的天赋比你弟弟小帅来得厉害，你才找他麻烦呢。拜托你不要眼红，子怡比谁都优秀。喂，子琪，不要再说了。说完了，你给我回来。在雪中缓缓凋谢的花蕊，像那失去翅膀的蝶，还要怎么飞？你身影慢慢消失地平线，就算我有了全世界，却断了几世界的缘，怎么到离别？